距离投票日还有5天，槟城国盟终于公布竞选宣言。槟州国盟主席呢杜立华才表明，这次的竞选宣言主题为一起改变，槟城会更好。当中呢就涵盖了8大领域，包括经济、交通、环境和人民的健康福祉。刘华才强调，国盟主要目标是帮助槟州人减轻生活成本负担。Dan tiga, meningkatkan akses pemilikan rumah.Yang ini juga penting juga. Memanglah saya nampak di bawah pimpinan TAP kerajaan itu, memang anak-anak Pulau Pinang itu tak mampu mengadakan rumah masing-masing.刘华才今天在假抛巴底宣布竞选宣言时表示，国盟成功执政之后呢，首要目标就是增加当地的就业机会，同时也会推动经济发展，包括将州内打造成世界美食中心。他强调，国盟和西盟的竞选宣言最大的分别在于，西盟只是提供一个概念，但不会兑现诺言。这也是为什么西盟每一届宣言都大同小异。刘华才表明，每个州属都有储备金，他保证只要国盟执政宾州，就会兑现所有承诺。